先生你好，对不起打扰您一下。我很幸福啊，我很富啊。不是关于这个的，我们想问一下，就是你觉得你们周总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？我都很好啊，三人也很好啊。嗯，能说点实话吗？能骂人吗？不能。那没什么好说。您再说几句呗。我国语不是讲得很好，不高兴了。哎，别提我的翻译了。真是一个出口成章、舌战群儒、妙语连珠、能言善辩，如滔滔江水，绵延不绝，让人不由内心萌发一种敬仰之情的纯爷们儿。不好意思，我们能说点实话吗？说实话，哎，说实话，能打马赛克，然后把我的声音加密了吗？没问题，您说点真心话行吗？太好了，真心话就是，其实吧，人有时候太能说吧，不是太好。亲，年会的时候老周讲了三个小时，你知道吗？三个小时，每一个小时他喝一瓶水，三瓶水，愣是没上厕所。我们都纳闷了，老周，你的排量到底是海量吗？还是海量呢？还是海量？而且老周吧还是挺好一个老板，平时工作也没什么架子，周末呢还老喊我们去打打 CS， 这我觉得能丰富我们这业余生活，感觉还是挺好的。那能说一点就是更真实一点的他吗？那能您能给我打一马赛克吗？我说的不该说的，别让他听见了，免得他再把我开除了再。没问题，放心吧。你说我们平时工作吧，白天累得要死，晚上偶尔还加班，然后周末还得陪他去打 CS， 他回去之后老婆孩子热炕头了，对吧？我们呢，女朋友都没有了，他能给我介绍一女朋友的话，天天陪他打 CS， 我天天陪他打 CS， 天天陪他打，打一年都行，每天陪他打，我打到他烦。老周啊，人好，高富帅。高吗？还没我高呢吧？你就跟那郭德纲差不多。你别瞎说，你不想干了，真是这么严重的？那个。能说实话？能。真说吗？那要不然给我们打马赛克？没问题。你俩那脸打不打都那么回事儿。老周人是挺好，只不过呢就不太关心我们男员工的这个婚姻问题。我们部门200个男的，俩女的，狼多肉少。你看人周总，那秘书一个比一个漂亮。我们领导特别开放，然后呢很能听进员工的意见。我们在一块讨论产品的时候，就算有个分歧，然后我们能够最后互相听取意见，达成一致。能说点实话吗？能给我打马赛克吗？没问题。那我们的领导有时候脾气也特别的暴躁，那跟我们在一块开会的时候，那经常会发火，这个产品就是个垃圾啊！然后手机掏出来就摔手机，摔完以后那个手机壳摔到这边，然后呢电池又摔到那边。老周这个人呢，是一个非常勤俭朴素。低碳生活的好领导。能说点真心话吗？真心话呀，这能不能把我脸挡上，千万别让老周知道这话是我说的。没问题。那我必须得说到说到老周啊，每次录节目都穿一件毛衣，条纹的，一件毛衣穿10年。有一次这个节目编导就跟我们说了，哎，你们老周那毛衣能不能换一件啊？然后结果呢转天老周就换了一个黑色的毛衣，然后特别自豪地说，我这毛衣两面的，正反面，里面黑的，外面条纹的，结果这老周还是那一件毛衣。